诚心邀请到桃园杨振辉啊，咱的杨振辉，桃园黑马来到我们的现场，感恩。告诉你，大禹在外面过去83年，让你四季历史树立。也许当时，桃园有进会，有英语总理，有德福先生，朱林威完陈玉成先生，或朱林威完杜玉贤先生，三领着进会领导全体总支书人员，金刚队咱南马福安宫，天上圣庙马祖娘娘坐镇。全体天下三敬拜礼，一敬拜，再敬拜，三敬拜，内行谢谢。等一下，我们要来颁发纪念性的牌匾，我们往后站，往后站，往后站，谢谢。然后呢，我们的荣誉大总理，我们的主委、副主委，一起来，一起来合影纪念。谢谢，感恩，掌声，谢谢。再一次，再补镜头。好，来，我们要做记录哦，大家一起喊一下“桃园杨振辉”，然后比个赞，来哦，3、2、1，桃园杨振辉，赞！掌声鼓励，谢谢。谢谢我们的总理，谢谢我们的主委，谢谢我们的副主委，谢谢桃园杨振辉，感恩，谢谢你，很开心哦，谢谢哦，谢谢我们的大哥、二哥、三哥。我们今天杨振辉来的都是全新的装备啊，啊，各位看到都有眼福，全新的装备，白铁车新的，啊，这个秀类也是新的。表达祝你未完的总成，关有永春堂啊，关有永春堂，感恩，谢谢咱的三兄弟，来，我们站开一点。
承着咱陈国阳先生的精神，继续为着咱的赛事的文化来发扬光大。给我们的师团表演的空间。Thank you.
正会带来精彩的团体正骨的表演。啊，咱的杨正会啊，啊，会当讲跟咱阿妈用安声，有真真真真的这个感情。啊，从小时候大家就一起为了出阵头，啊，因为神明而结缘。结下了非常善良的姻缘，后来呢，再来居住，但是啊，这个囡仔婆的感情啊，啊，到现在啊，情比金坚，情谊永固，所以呢，这一次我们的杨正会从南部啊，啊，这个你在高雄，啊，这个上过黄金夜总会的斗牛镇啊，要来打架了。有没有人要加入？麦克吧！好，我们可以看得到来自南台湾的斗牛镇。哦，要在台北看到这个画面不容易啊！这个非常欢乐的，在我们过去农业的时代啊，成为我们农忙之余最好的消遣。啊，非常快乐的啊，这个斗牛镇啊，这个故事呢，就是两只牛啊，啊，这两个牧，哎，哦，哦，金派金派，去了去了，这个南部才看得到哦，哦，北部很难得看得到。好，猎狐共酒
句，啊无你即摆是要安怎哈？你讲啊，啊无要安怎写书？哎，起来，哦哦哦，嘿，小恩，掌声给我们的长辈们，掌声鼓励好吗？啊，这个都是非常精彩的，谢谢斗牛镇。这够差味的啦，啊够差味，今仔日各位来个福安宫，有这个艰苦。家将团队来到现场，别去混沌灌火响，五步相推定用命，天回地震不出车，波公大道最丢脸。阿塞好妖就下惊，就在下辈我江乡，我的江乡雕小枪。相信在今年就算领导，咱的家乡在巡。有一人五福大帝加钱，咱的师父加上加上大师，来临着咱福安宫来祝福。
咱的家乡台神，特别咱福安宫，感谢着咱宣良大。
陈主席来恭迎着桃园游进会，咱的幸福千岁圣尊来驾临着南湖安宫来祝贺。人员两边请帮我推开我们的最帅的行王啊，幸福千岁圣尊莅临到我们现场来赐福，来请我们的两边的观众朋友帮我们推开啊，我们看得到桃园杨振会的用心，看得到桃园杨振会的真情，感谢桃园杨振会的用心办理，请心来恭迎着幸福千岁圣尊降临着咱南麻河安宫，来共同庆祝280周年，以及永安社165周年的庆典。现场我们看得到幸福千岁。哇，这个战甲战袍非常的昂贵，造价不菲。我们的杨振会啊，在神明的这个事务上可以说非常的用心，匠心独具，来为神明来彰显他的神威以及光彩。我们在台湾的迎神庙会当中，我们所看到的是来自于台湾非常多的手工艺，非常多的精品，以及非常多的神威，以及我们的最美好的信仰，感恩着咱幸福千岁，感谢感恩咱幸福千岁，日日那好安宫来祝贺，而且恭祝着咱游进会恢复昌隆，恢复昌盛，财源广进，同四海，招财进宝，我落来。谢谢我们的青阳师哥，来我们的公园上面的观众朋友请帮我们退开，我们的每一顶的神轿待会都会停留驻驾在这个现场。我们的白铁工艺，这个是台湾啊，这个白铁师傅第一次的亮相，献给了我们福安宫永安社。各位今天非常有眼福，因为今天是他们第一次首度的亮相，非常漂亮的三角旗，非常漂亮的白铁工艺，呈现在我们国人的面前。非常漂亮的台湾工艺品。好，接下来这一阵特别介绍啊，小朋友的守护神，来自台南的天域特殊技艺团的十二婆姐阵。各位告诉小朋友啊，这个不好有些啊，小朋友不乖，小朋友需要加持，需要照顾，爱来找咱的十二婆姐啊，来甲你带落来，来甲你笑笑的，来甲你加持，这个在南部才看得到的。
表演，咱的报纸安怎甲咱囡仔加持吼？太清清，地灵灵，立威雄，立威新尊，多大权，地主世间平家人，今朝地主心平安，不比地主全家全家过难。来红车桥，发红桥，太清清庙，花草牛牛，大家很出席，有没有小朋友要加持？赶快来排队啊！我们只有短短的时间。用功啊，会当好有气，老大汉，会当叫人听啊，会当文昌科技，会当聪明大智，乖巧伶俐。感谢着咱无止的慈悲，来列车着发红光，咱的妈祖娘娘来甲咱加持啊，非常的感谢啊，这个场景非常的不容易啊。现场来呈现给大家第一场的处女秀，我们的杨振威新装备来问世，谢谢谢谢啊，谢谢，来自我们桃园的同心社，
树林议员陈永贤先生，真心来去认着咱同游进会，谢谢你听，非常感恩，谢谢你。海的声音吗？这就是海螺的声音，非常的特别，非常的震撼。Thank you.
庄联合唱团。
再不会回首，永兴回首，来给咱赞助公菜。再次就感谢咱同刘金辉、来祝贺，干杯，谢谢。谢谢。谢谢我们的桃园杨振会，感恩，谢谢圆圆。